大家好，这里是千锋号程序员大数据，我依然是那个人见人爱花见花开的梁叔。前几节课呢，我们通过 Java 的 API 实现了 Flink 处理的 Word Count 的一个过程。通过这个过程呢，我们了解到开发一个应用程序的话需要这么几个步骤。第一个步骤是需要进行初始化对象，第二个步骤是需要进行按照我们需求来进行计算，然后呢第三个就是需要我们进行将结果进行一个展示或者是进行存储。任何的应用程序都逃离不出这么几个阶段。那么接下来做什么呢？接下来就是用 Scala 语言来进行这么一个开发，还是做的是 Word Count。 因为呢是 Flink 给你不光提供了 Java 的 API， 还给你提供了 Scala API。 那通过这个过程我们就了解到，你掌握了一种 API 以后呢，再接触另外的一些 API 呢，你就会觉得特别的简单。很多的一些方法它的名称都是一模一样的，实现的思路也是一样的，只不过是语言不一样，也就是说语言里边的一些语法不一样。其实呢说的是语法不一样，你接触的语言多了以后，你就会发现比如说你用 Java 进行开发习惯了，再用 Scala 开发的时候呢，虽然一开始你觉得不太习惯啊，因为呢毕竟是有些区别嘛。你开发一段时间，你就会发现啊，能够很快的去得心应手的进行开发了啊。那是这样的，就是天下所有语言它都是有触类旁通的这么一个过程嘛。那接下来我们用 Scala 语言开发过程，你会感受到啊 Scala 那种行云流水般的那种感觉。好，来，首先我们在 Scala 这个目录中创建 Packet 啊，好，点 QF 点。Flink test 还是叫一样的名称。接下来我再创建一个类，注意是 Scala 的 class 了啊。Word count， 杠 Scala， 然后这个是选 class 还是 object 呢？当然是选这个 object 呢，单立对象啊。好，然后在这里边创建 main 方法。main 方法在这儿就不一样了，不是在操作那个 Java 语言那个 PSVM 了，而是什么呢？ main 啊，这就是一个小的区别吧。首先我们做什么呢？初始化 POT 是吧？或者是什么呢？获取。就这样，就获取 netcat 的 pot。 好，怎么获取呢？其实呢这个过程是一模一样的，我们思路没有任何的变动啊。在这儿我顺便写一下吧，是统计啊，就是用窗口计算的方式啊，用操作的方式进行 word count。 来 pot， 反问类型指定是，当然是 int 了。然后在这儿是调用parameter 啊， parameter tools。 好，点from args， 将 args 传进去。接下来我开始获取 pot 是吧，这里边我指定 pot 的名称。好，那在这儿呢容易抛错，比如说你当时呢你并没有传一个 pod 的话，它会抛一个异常是吧。那在这儿我们把它 try catch 起来。关于这个 try catch 呀，因为我刚换了这个 idea 的这个版本啊，所以说那个有些常用的一些比较常用的一些这些就是快捷键啊，它改变了啊，改变了。所以说我在这儿就用最原始的方式吧，给它写上吧。课下我得找一个时间，我去研究一下这里边新给你提供的一些快捷键到底是换成什么样的了啊。
好，这是 try catch 呢？ catch 在这儿就需要用到了模式匹配了吧？而且是用的 exception， 用这个类型来进行模式匹配。如果匹配到它的话，我怎么办呢？一样的啊，给打印个错误，就是 no port set。Please use the default port 9000吧，这 catch， 然后你还得需要有个返回啊，在这儿给个6666。好，然后呢，我开始获取那个初始化的对象，获取上下文对象，或者叫初始化对象啊，你叫什么都行啊，总之是我们要用到那个 environment 那个对象是吧。好，这个就类似于那个操作 HDFS 里边那个 file system 那个对象，太重要了啊。调用 stream execution environment 是不是这个对象呀？然后点 get execution environment 这个方法，用变量接收一下，在这儿就叫 env。 当然你如果你要是想推断出类型的话，你也可以推断类型啊。然后我开始来获取数据了吧， val date 等于 env 点Socket test stream 啊，指定那个 host name， 我在这儿就写死了哦 ，no 零一，port， 然后第三个参数呢，你看它默认的是换行是吧？好，我就让它默认吧。这是获取数据，接下来我们就做什么呢？接下来需要我们进行计算了吧？好，我们先进行一个初始化这么环境啊。